天大家来参加这个英文社时事午餐聚，那个要谢谢这个社长，好，还是要分享。还有什么？可能比较快。好，那个社长呢，这个知道这个最近依旧法在讨论，那么他也很关心，所以呢，他就特别跟我讲说，这个我们是利用这个中文时间来讨论一下这个东西。那么我觉得这是一个蛮重要的这个活动也是英文社成立的宗旨就是说，请大家关心这些跟大家非常相关的公共政策有关的事物。那么这个在明天星期五下午在那个这种审议民主与新移民人权那门课有模拟公民会议是讨论这个依旧法，有2位13的同学担任专家，他们做的东西里面因为我看来是非常好，非常好，就这问题整理的非常详细。那么模拟公民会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欢迎大家来旁听或者来听他们怎么报告都蛮好。那么今天呢，我主要因为时间的关系，因为我1点要上课，所以说我就用一些比较基础但是大家比较少注意到的部分来讨论这个依旧法的问题。首先呢，这部分我们今天分了3个部分来讨论。第一个就是现在来讲这个依旧法它比较有争议的条文大概有哪些？然后呢，细争的焦点，这个细争是法律运用，就是说到底人家在 argue 什么东西？它到底问题是出在哪里？这个是蛮重要的。那么第二个就是说其实整个依旧法大家最 care 的东西在于医疗行为与纠纷，就是病人或家属的抗议之间的因果关系。因果关系倘若成立的话，各位医师就不能免责。因果关系如果不成立的话，各位医师就可以免责。那么到底什么叫因果关系？现在刑法上这个东西当然基本上也不是这么短的时间内可以讲清楚。简单讲可以把现在法律刑法上强调的因果关系有所谓客观规则的理论这一点跟大家简单做一个说明。那么第3个就是说，在座各位同学如果是个北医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事情？这个是我觉得比较重要，因为呢外面下雨你与其咒骂老天爷不如带雨伞。这个是一个客观的事实，所以这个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么第一个呢，大家就是说现在依旧法最争议的就是第7条。第7条就是说呢，一旦发生了这个医疗纠纷事故的话，医疗这个中央主管机关应自行或委托专业机关或团体办理下列事项的初步鉴定。第一个就是说，医疗行为与不良结果是否具有因果关系？那么这里有2个名词，一个是医疗行为。那么医疗行为基本上指的就是医院跟医师对于这个病人所采取的所有的行动。那这个范围的话，当然也有一定的这个法律上的定义。那细争的焦点常常在于说医疗行为包括哪些？比如说呢，你现在这个前不久有一个 case 说这个病人坐计程车就中间出事情，那基本上这个看来就是说法官会不会认定说你把病人转院的行为是不是医疗行为？那一般来讲在现在实务上来讲有些事情是一定会被定为医疗行为。第二个是什么？处方，大家知道吗？处方一定是医疗行为，大家千万要记得处方的行动就是医疗行为。所以处方的话，医师必须要负全责。你这个大家一定要千万要注意到这一点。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临床上对病人的一切处置，这个也是医疗行为。第3个是什么呢？医嘱。什么叫医嘱？来，医学系4年级的各位同学，什么叫医嘱？像譬如说你交代护理师的事情，你交代下一班的intern的事情，或者是主任指示你的事情，这是处方，不一定嘛，对不对？这是不是临床上的事情？这都不一定，但是这是医疗行为，这都是医疗行为，大家知道吗？所以呢，一般来讲各位大概立刻会接触到的医疗行为大概就是这3种，处方、
好，然后这个临床上的行为，啊，临床上采取的行动跟各种依据，好，所以这些东西大家一定要记得。那不良结果呢，当然就是这个一般来讲纠纷的交流，比如说不幸死亡啊，或者是有难以这个痊愈或复原的伤害啦，等等等等，那是不是具有因果关系？基本上来讲，各位同学在讨论这个看过这个，不管是老师们还是学长姐跟各位同学讲各式各样的医疗纠纷各位同学不要像乡民，我的建议是不要像乡民只是觉得是谁对谁错。遇到法律问题特别是攸关的法律问题请大家一定要也必须要养成看判决书的习惯。就是说起诉书写什么，判决书写什么，这个是基本上是法律责任的关键。那么大家呢当然会说，那起诉书、判决书哪里找？这个基本上来讲这个在各地方法院的这个判决，这个都是必须上网公开的。所以一定是可以找得到。那么那大家会说看不懂的话，看不懂这就是大家的问题。就说这个现在来讲，现在社会并不会说不懂法律的人就没有法律责任。所以呢，各位医师们将来至少你的法律程度要能够看得懂判决书，大家知道你的法学素养要能够看懂判决书。而且呢，基本上要知道判决书为什么会那样写。为什么会那样写？它的前因后果。这些原因怎么样？比如说，这个就有位医师在跟我讨论说，那个以前英文社办过这样的活动就是大家来看判决书那个拿了一个这个某医院就是最后医师判赔1000万的判决书，那时候就指出说，为什么法官会这样判？为什么一审会鉴定是医师要负责？然后在法律上是哪些被采信？等等所以这个给大家做个参考。第二个就是说，医疗行为有不符合医疗常规。这个第2款最新的朝野协商版本已经被删掉了，就没有了。医疗行为是否符合医疗常规？这个被删了。被删了，我看很多乡民来叫实际上，医疗常规基本上在医学专业领域是属于医师比较可以捍卫自己权益的部分。为什么？没有所谓的正常没有真正的常规。第一个有人会说不是有真正的常规，第二个是什么叫医疗常规？谁在确定医疗常规都比较有权威性？当然是医界嘛，对不对？那么医疗常规可能就包括很多啦，包括比如说各位同学，包括这个基本的，像各位同学在念的所有你们觉得念得很痛苦的东西，整合考要考的东西，那个都是医疗常规的来源，大家知道吗？人身体的构造，然后然后现在大家觉得很讨厌那些学科所有的学科，药理学科、公卫学科、那些东西全部都是医疗常规的形成根据，大家知道吗？就是说什么叫医学？医师会采取怎样的行为？各位，你大家当医师，你怎么知道你要做那些事情？就是靠那些，大家知道吗？所以呢，各种 paper、各种论文，各种那些东西都是医疗常规的形成的关键。你现在如果说，这个我采取了某些医疗行为，那根据这个临床的研究，等等等等等等，根据现在第几版的教科书，这样子，所以我确信我采取这样的行为是职务上有合理的理由，这叫医疗常规，大家知道吗？到时候将来不管是鉴定也好，仲裁也好，调解也好，基本上都要看这个。但这一款已经被删掉了。这一款已经被删掉了。现在已经变成第2款。那么这个第7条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从此之后这个鉴定的话，鉴定的话呢，就是说医疗机构在进行关怀的时候要主动告知病人家属跟代理人这个有关初步鉴定的资讯，就是说以后一定要主动告知病人，就是说你们现在在进行初步鉴定，还有你们有申请鉴定权。那么病人跟家属也可以向第一项的机构跟团体申请初步鉴定。
现在来讲，卫福部有这个医疗有这个医事鉴定委员会，是这个法所提的机关。以前基本上病人如果没有提告，没有提出司法的告诉是不能主动申请鉴定，这个委员会是不理你的，不理你。现在来讲，就算我没有提告，我还是可以申请鉴定。各位同学知道吗？这个医纠法最核心的概念不是200万而已，是这一条说3遍我要说3遍刚才讲医纠法的核心是什么？就是病人或病人的家属的主动申请鉴定权。以前如果没有提告是不可以申请鉴定的。那个卫福部那个时候对不起，这个没有提告，所以他没有参与鉴定。现在是就算没有提告，可不可以鉴定？是可以鉴定的。所以呢，各位将来将来毕业想当医师的举手一下。都不想当医师但这个毕业证书不用发了只有一个想当医师，就吴一婷想当医师所以说各位将来就一定要知道，就是说病人跟家属其实也包括你们自己在遇到医疗事故的时候是有主动申请鉴定权，所以你们一定要知道说鉴定的机制跟鉴定是在鉴定什么东西因为这是管到你们的，大家知道吗？就是你到时候人家鉴定是在鉴定什么？鉴定你的行为，那人家怎么鉴定你？就像我们现在学校常有评鉴，对不对？评鉴其实就是一种鉴定的概念那我们人家要评鉴什么？我们当然事先要知道不然的话我怎么知道准备什么？我怎么甚至讲白一点我怎么样能够在不违反诚信的原则或法律原则下，我比较让鉴定的结果可能对我比较有利？各位知道吗？比如说现在人家讲要评鉴学校、评鉴 PMAC、评鉴各式各样的东西，它评鉴项目我们当然准备，对不对？然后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哪些对我们可能会比较好。那至于说人家没有问到的东西，我是不是就准备着不一定要拿出来？是不是这样？这没有违法，大家知道吗？可是你可不可以说人家会问的东西你没有准备？这当然你第一个就有可能就有过失，就业务上你就有疏失。第二个，你一定就造成鉴定你的人很不好的印象，对不对？你这个调解也好，到特邀证的话，你这个该拿的东西你准备不出来，你基本上败诉的可能性就会非常高，因为至少代表是缺乏管理，各位知道吗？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将来呢，各位甚至有机会去担任鉴定别人，大家知道吗？因为医事鉴定委员会的基本运作的方式是说一旦有任何医师的问题一定是请相关的专科医师做初步的鉴定。初步鉴定大概就影响很大，所以各位你将来担任专科医师，你有没有机会去鉴定别人？机会很高，大家知道吗？机会很高，你会去鉴定别人。所以这个也蛮重要的。目前来讲的话，在台北在大台北地区大概通常会被邀请鉴定的专科医师大概北荣的是最多的。北荣是最多的。为什么请北荣的最多的？公务人员。这不一定，这倒不一定。为什么北荣被邀请鉴定的几率最高？因为第一个北荣本来就是台湾最大的医学中心之一，换句话说，它的这个权威性本来就很高。第二个是北荣有没有上面有没有医学院？有没有？好像没有嘛，对不对？你不能说北荣是阳明的附设医院，这没有这样的关系。所以换句话说，他会比较公这一点。你现在如果请台大来担任鉴定的话，那台大医学系的医师很多都是跟台大医院里面的这个主任级的人，或者是什么，是不是有同学师生学弟妹的关系？学长姐学弟妹关系，所以北荣就比较经常会担任鉴定的工作。那大概是这样。那么接下来呢，这样第一个就是说，病人跟家属他现在有被告知权，各位一定要告诉他说，你们可以主动申请鉴定。如果你现在忘记告诉他，就有可能你会败诉，要他讲。比如说现在来讲法院普遍采取的原则是对于有责任者是采取严谨的告知原则。比如说现在有警方拦检酒驾，对不对？但是呢，事先没有先跟他讲说你可以漱口，而且可以在警方拦停之后等待15分钟再实施酒测。这个是警察职员执行法，还有这个刑事法跟现在警政署
的函令，警方没有讲，忘记跟他讲，结果罚单撤销，知道吗？因为你该讲你干嘛不讲？这个东西你要做成一个小卡这样，你该讲不讲，所以那个行为就会致使就无效，知道吗？你没有告诉他，他没有漱口，结果你最后结果就是这个检定的，就是这个酒测结果是他有酒测，可是你没有告诉他这个必要条件，所以这不算，大家知道吗？这个现在法律强调的是保障这个嫌疑人跟被告人，所以一定要记得要告知。第二个就是说相关鉴定的实施原则跟方式，这个对大家来讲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以后要怎么被鉴定，它的原则、它的方式，依是审议委员会的相关的运作模式。我认为说大家要关心这个，大家要关心这个，各位不是乡民而已，大家要关心的是这个，这个是非常重要的。OK， 第二个就是说呢，钱的问题我个人倒觉得钱不是很重要。这个因为其实现在各大医院大概都有类似这样的机制，医纠法只是把这种机制画案为名而已。那么它钱的机制是什么呢？它钱在第32条这个规定就是说你现在将来要设立一个医疗事故补偿基金那基本上第一个是医界要缴，第二个是政府预算，第三个是其他几项收入。那么基本上来讲，医疗机构最多是缴它的每年医疗费用的最多缴3%。就说这个医疗机构要818政府要818成立一个基金。那这一条的话就基本上来讲，这个是医界大佬，就是医院的经营者最关心的事情就是他们要缴多少。现在来讲1/1000几是不算多。以我们附医来讲的话，你说这样一年的话，顶多缴个几百万，也不是太多，也不是太多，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倒还好。这个部分这张表是那个13的谢庭轩同学帮我整理的，所以这边特别要讲，这个我就跟大家讲，就要相当致谢。那么现在来讲，就是说医事机关缴纳是有上限，那这个上限基本上以后有没有可能会修改？这个就有可能。第二个就是说呢，转嫁到医师身上的可能性跟份额，就是说我们现在医疗机构要缴几，对不对？但是呢，会不会转嫁到医师的身上？会不会在各位要增加一些其他的费用还是你要参加什么互助的团体还是你需要缴纳互助费用因为在国内有一些工作团体是有这样子的规定，像砂石车司机要就是说大家加入团体就是要缴一些费用，一旦不幸发生肇事的话怎么样？就那个基金先出一些部分，接下来的话大家再看法院判决结果，决定说你要不要全额把那个垫付的钱还回去，还是还一部分，所以呢这个是还蛮这个大家现在一般大家都很 care 这一点，就是说你会不会转嫁到医师的身上？我个人的看法是这样子各位同学呢，将来你如果是成了名医那么需要转嫁到你的身上的比例会比较低。那如果你是只是一般的医师的话，虽然你要缴的比较少，可是你需要缴的比例会比较多。为什么？通常为什么？因为医院，就是医院需要名医，所以比较不敢跟他们太多钱。大家掌声鼓励一下。现在其实各位同学将来就是说你要面对的医院环境特别是比较复杂的科别名医的重要性是非常非常高的比较复杂的手术各种复杂那个名医的重要性当然很高，而且基本上也不能说他们在医院里面在重要的重大的医疗行为，他们扮演的角度的确是会比较重要，所以现在各大医院在抢名医知道吗？那这样子的话，换句话说，如果希望名医多来的话，那你要他们负担很多钱，他会来，他可能就不见得愿意来，所以说这一点给大家就是特别要注意到这一点。那实务上要怎么运作？就是说你现在医事机关要缴，但是原则上讲，这个医疗费用要缴的范围当然呢就是以他们现在要查每一个医院申报的这个所收的医疗费用很简单因为有健保的关系。所以你现在每个医院一年的这个请领多少点数理论上我就 settle 就是说这个就是你们一年所收取的医疗费用所以呢这个大概不是太困难，但是实务上来讲医院的自费项目
需不需要也要加入这个基金的费子？听得懂的话吗？因为你现在是医院的收入乘以3%嘛，对不对？那你现在医院的收入要包括哪些？它到时候要怎么核算？这个其实还有很多的空间。好，那么现在这一条就是说这一条第38条38条基本上来讲就是说是被争议最严重的，就是说医疗事故的补偿就是刚才前面那条基金需要掏腰包的事情。那医师自己私底下要跟人家达成和解或要赔那个不算，大家知道吗？就是说你要从刚才那个基金掏腰包的事情才受这个规范。自己另外比如说发生了刑事、民事或者是其他方面保险的理赔，这个不在这里的规范。那么你现在如果医疗事故的补偿现在决定就说医事检验委员会医事鉴定委员会说现在没有办法排除医疗事故跟医疗行为的因果关系呢，就要掏腰包了。就是说就是所谓的200万条款，也就是说你现在只要这个一审会说，这个无法判定因果关系，就要掏腰包赔钱，就要掏腰包赔钱。那这个赔钱的话，但是有下面几个因素就是不用赔的第一个就是要害救济规定要害救济规定这个是另外一个部分。第二个就是说你现在病人原有疾病的病程进展自身意料中的死伤。这里面每一字都很重要什么叫原有疾病？并发症算不算？这个所以基本上讲所以将来各位同学不但要读法律那个要多读 paper， 大家知道吗？就是说呢，要对这种医学的这种学士不只是共笔不只是这个临床技能对这种医学研究大家很强，大家知道吗？要知道这方面最新的发展状况。那么这样的话，你就有办法为你自己做举证。目前在这个情况下，在这个专业的这种根据研究这个算不算是原有疾病？它的病程进展如何？死伤是否是意料中？这个一切都要用这个医学的学理来加以证明。所以呢，这个以前大家就说，以前学校就希望培养医学科学家结果大家都觉得太累了，参加的人不多，以后医学科学家的数量可能会增加。因为将来各位同学，比如说你现在担任专业鉴定人或者是被征这个这个很重要，大家知道吗？这个你要拿出这个医学专业的研究的基础作为根据。当然这个医美就不算了，医美不算，大家知道吗？所以这个将来这个医美医疗的责任会变得比较重。那么现在如果说呢这个不告病人不告比如说这个病人就决定说在一审辩论终结之前就不告了要不然告诉乃论撤回告诉那么基本上来讲呢这个就不用赔了那这个就要赔了就要赔了也就是说病人如果跑去告你的话，他就没有资格拿这个补偿了，大家知道吗？所以现在为什么各医界的这个大佬们都要推荐，就是说现在病人如果动不动要抗议动不动要诉讼基本上讲就先拿钱塞住病人的嘴或病人家属的嘴，他只要拿到这个钱之后就不能再告了，大家知道吗？之后就不能再告了所以各位医师就不用再跑法院了，大家知道吗？听懂我意思吗？就是说你只要拿了这补偿之后他就不能再告，不能再告你就不用去法院了。那为什么现在网络上都说什么，就是拿了钱之后还可以再告？那再告的话，钱就要吐回来。为什么大家都要这样讲？所以就大家就讲说，你今天，所以大家帮艺文这鼓掌一下就说，大家来这个看这东西真的，我要台湾的真的不要只当乡民那真的是这种180度的讲法都会有，大家知道吗？请说。因为网络上其实还有在写说，就是你可以再告他，可是呢，你必须要再缴回。然后呢，可是那个缴回是由国家进行法律诉讼，求你缴回那个钱，就是你不缴回的话，那个是强制执行对啊，所以你现在如果去告的话，那笔钱就一定要吐给国家。对，如果你不吐的话，国家会来查封你财产。对，就跟你不缴税是一样的。所以网络其实有写。对，所以没有人看。对，没有人看完所以呢，基本上来讲，这一条原则上为什么会特别有第38条，就是说医界各大佬
好，原则上要保护手下的各位，大家知道吧？好，就是说希望就是说好，病人就是钱给他们之后呢，好，他认为他就不要再告了，好，就达成和解。这个基本上来讲，就目前各大医院的实务来讲，其实都是这样，大家知道吗？好，现在所有的医院体系哈，这个都不用特别去问哪一间，原则上都有法务室都有一个 list 的，就是说现在病人同意和解多少钱以内，就直接就进行和解，好，就病人就签下切结书就不再告了。好，那通常来讲的话，如果病人同意和解，他再去告哦，胜诉的几率会更低。啊，胜诉的几率会更低，因为法官会看，啊，所以呢，基本上现在这个只是画一个名，大家知道吗？啊，就是说现在如果你现在啊这个已经领了多少钱之后，你就不能再去告了，啊，不能再去告，除非证明是医师是有重大的故意过失，啊，后来又有证据跑出来，啊，你这个是有重大的故意，啊，这个在刑事上已经涉及这个业务过失，或者是其他的问题，啊等等，啊，所以呢。啊，那基本上这第39条就是说啊，如果有具体事实证明说不要补偿，还有第2款，最后啊，就是说呢，同一医疗事故予补偿后呢，提起民事诉讼或刑事案件就自诉或告诉，啊，基本上钱都要吐，大家知道吗？啊，就要把钱吐回去了，啊，就39条之2，所以基本上来讲，这个医纠法的核心就是这样，啊，你现在领了钱之后呢，就请回家。啊，就不能再讲话。啊，如果你还要再告的话呢，啊，你钱就要吐回去。啊，至少你现在领多少就会吐。那你之后再告呢，会不会赢？能拿到多少赔偿？就不知道。啊，就依个案来判断。啊，当然前提是你要能胜诉。啊，所以大概是这样子。那么从民国77年到101年医事鉴定的结果，我们会看到啊，基本上每年呢，每年呢，101年就是说啊，医事鉴定的结果，就是说认为无法认定有无疏失的案件101年是30件，啊，100年是43件，99年是24件，98年是46件，啊，以前是相对来讲是比较少，后来是相对多一些，啊，这当然跟那个案子数量增加也有关系啊。换句话说呢，你现在这个法通过之后，每年最多需要这个基金掏腰包赔的，就是这几百件，就是这几十件，大家知道吗？啊，就是说你现在无法认定有无疏失，好，无法认定有疏失的话，病人或病人家属就只有一条路，就是说你要给的就是回家，因为没有疏失嘛，啊，要么就是到法院去告，好，可到法院去告的话，原则上来讲，这个一般来讲呢，现在大概医师败诉的比例是不到15%，啊，所以呢，基本上。律师有些人就这个就是留待病人自己去决定。好，那现在这个新的法律通过之后，就是说现在如果再碰到这个每年这30件，就是说你这个无法判定有疏失的话，病人就可以选择这个医纠法就要拿那个基金的钱出来给病人或病人的家属。好，差距就在这里，大家知道吗？好，差距就在这里。那讲完了，所以这个大家上课可以走了，就已经讲完了。好，那么。重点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只要得到补偿的话，再提到这个补偿就要返还，这是一个核心的概念。那么第二个就是说病人基本上提高的胜率是很低的这个大家一定要确定，不要因为少数的个案，医师判赔非常惊人的数字，就认为说病人很容易可以告。基本上刑事现在来讲胜诉的比例，病人大概都在15%以下，而且还是在已经起诉之后就是说起诉之后还。那个医师还败诉，说有很多是不起诉就根本就没有办法进入刑事的程序那么这个民事的话呢，台湾跟美国的规定不一样，就是说任何民事这个诉讼只要有请求赔偿的话都要缴纳裁判费。你要他赔多少钱，你要缴裁判费，知道吗？就是说我希望你赔1000万一审之前要先缴1%的裁判费。1%就要缴10万，大家知道吗？如果你现在然后呢，如果一审败诉了，你希望能够打2审，还要再缴什么？还要再缴一次裁判费，大家知道吗？2审是1.1还1.几，我忘了。那如果现在2审还是不幸败诉了，如果还没有定验申请3审的话，裁判费是1.6，大家知道吗？
好，这个基本上来讲都是要先缴的。好，最后判定败诉之后哦，就是有败诉的那一方就是要负担诉讼所有的费用。换句话说，你现在医师跟病人打官司，或病人跟医师打官司哦，就说谁主张要赔偿，谁要先缴裁判费，知道吗？啊，就是你现在如果你当医师，你被人家告，你要缴裁判费，你不用缴裁判费对吧？是告你的人要缴，知道吗？好，现在如果说呢，他败诉，裁判费怎么办？当然就没收啦，对不对？好，因为然后呢，你的律师费你可以叫他付，知道吗？好，就是诉讼一切的费用都是败诉的那一方要他要包的。好，所以在台湾不可能有像国外有那种天价赔偿的，好，因为你那裁判费是缴死了。对，所以为什么有人会说什么啊？你这个什么某某企业啊，什么食安的问题啊，结果只需要赔很少的钱，因为你现在如果要求天价赔偿的话，你光裁判费就先把你缴死了，所以根本就没有人提请他们巨额赔偿，大家知道吗？因为你裁判怎么缴？啊，你现在比如说某某企业啊什么，希望他能够赔偿几亿，啊，但是你要缴几亿万，你先缴1%的裁判费，就是几百万，你就倒在那边了。啊，所以基本上我在网络上常看有乡民在那边比说，什么东西就罚很重啊，或赔很多，那怎么这些就很轻，这其实都不一样的概念。啊，当然裁判费的概念是不是合理哦？这个是民法长期来这个在法学上争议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啊，有人认为这妨害了诉讼权，啊，因为你穷人就很难打，因为你要找以前的店。啊，但有人认为说这个避免滥诉，啊，就是随便乱告，啊，这也是一个方法。啊，所以呢，这个给大家做个参考。那么现在因果关系的理论，啊，这个刑法强调因果关系，这当然这个基本上不是一个三言两语就可以讲清楚的东西。我简单讲说，现在强调因果关系理论是客观规则理论。德国刑法在19世纪强调是主观规则，那么现在来讲强调是客观规则。那么这个东西这个我们只是非常简单跟大家讲它的原理。第一个就是说行为人制造法所不容许的风险。那什么是法律所不容许的风险？这个是属于司法实务跟法理学的概念。所以各位同学就是说，乡民常看所谓的，常会认为有所谓统容法官、统容判决，实际上对法律判定事情的事情不太了解。什么叫法所不容许的风险？举例来讲比如说现在有2个案子，比如说现在有一个人比如说现在就有 A、B 2个人，现在有 C 要打 B，C 要打 B， 那 A 看到就是拔刀相助帮助 A， 结果呢就是比如说现在 C 要砍 B 然后拿一根棍子要砍 B 打 B， 结果 A 就拿书包去挡，结果呢挡的过程中呢不小心书包带子扫到 B 的眼睛，结果 B 受伤送医。这个基本上被认为说是，就在判定上是说这是法所容许的风险，因为他下意识里面他有时候可能无法检视到预见说那个事情发生的后果。可是呢，基本上来讲就是说，另外呢就是说现在比如说现在发生火灾了假定比如说1栋大楼发生火灾，上礼拜就发生火灾，不是在1栋大楼现在在15楼的范围里面比如说各位同学这个你要为了援救，比如说陈约玲要援救这个王振生然后呢现在火已经快要烧到，于是陈约玲说糟了，现在火已经快要烧到，于是就把你推下15楼，结果不幸就关了。这个就叫法不容许的风险，因为基本上讲你合理判断就是你把人从15楼推下来，即使是为了避难，为了要援救，这可能就会不会挂掉？这挂掉可能性还是很高的啦所以这就叫法不容许的风险。这个是为什么就是说乡民常在那边说恐龙法官、恐龙判决，实际上就是很多人都根本没有去看过判决书，都法律判断事情的概念是很复杂的那么但是呢，如果现在下面已经消防队已经张开了那个逃生的垫子，那么你还把它推，就会不幸掉到垫子外面。这个就叫做法所容许的风险，大家知道吗？因为垫子已经打开了，大家知道吗？垫子已经打开了，所以但是不幸掉下去之后掉到垫子外面。当然如果垫子没有充气，垫子所以换句话说所以我今天带这个报纸来就是说这个我今天早上在报上看到，就是说现在有人去
山，就是有人去登山，不幸发生山难，结果结果消防队搜寻了51天没有找到，后来那个山友就上去，就2天就发现那个遗体，那就是判断就是现在判断说消防队是有职务上应注意的义务没有注意，所以要判国赔200多万。那消防队就觉得很冤枉我们辛辛苦苦在那搜救，可是现在法律的概念就是说因为你有专业，你有设备，你有能力，所以呢责任是这个人所以这个而且你基本上是负担有应予注意的义务，因为你现在请消防队去搜救了，本质上来讲你会信任他，于是你自己就比较不会去找人搜救了所以换句话说，你还有排除其他努力的可能性存在但是各位会将当医师。就是说，现在人家把你送到医院了，就是全心全意依赖你，这种因果关系是存在的，大家知道吗？所以你的责任就变得很重，大家知道吗？因为你是医院你是医师嘛，人家现在把你送进来，他不懂医嘛，所以全委托医师来处理，那么基本上是合理。你现在大家会签一大堆什么委托书手术甚至照胃镜什么都要签一大堆同意书其实，在法律上这些东西不是完全免责的标准，不是完全免责的标准所以这个大家要注意到。那么风险在具体个案中实现为实害。比如我刚刚举那个扫到眼睛的情况，如果扫到眼睛只是眼睛有点红，那没有实害，大家知道吗？因此在刑法上来讲的话，你就不太会构成过失或因果过失的因果。可是像如果不幸眼睛视力丧失那就是叫实害，大家知道吗？那么这个在这个规范的保护范围内那么例如说呢现在不幸扫到眼睛结果呢但是呢，你现在伤害是因为这个书包的袋子上有一种奇特的病菌感染了这个被你保护的人的眼睛，于是不幸导致视力丧失。那你可不可能知道你的书包袋子上有奇怪的病菌？很困难对不对？所以这就不太能归责于你这叫什么？规范保护范围内所以但是这个在符合这些前提就是有几个前提：一，法所不容许的风险；二，要实现为实害；三，在规范保护范围内。3个前提成立才可以归责为行为。所以从英文这上那个脑补文，大家有来上补什么？就是说你那个概念就是说其实法律是强调严格的逻辑性前提跟论证一定要有非常紧密的，而且是确实的关系那么所以呢，这个就是说这个法所不容许风险，就是说会形成风险而且法益可能受到损害。那么法益是什么？简单来讲，就是我们常讲的最基础概念就是我们常讲的各种人权生命权、自由权、财产权等等，在个别的案例里面表现的就是法益。那么原则上来讲这个基本上来讲，行为人制造法所不容许风险，但是最后结果产生是反常非典型的因果历程如果不具客观的非预见性，有时候就不能归责于行为人。那这个一般来讲，医师通常被判无罪或者是免赔，都是根据这个原因。就是说呢原则上来讲，你从事一些侵入性的治疗，虽然是一定有可能有风险可能你本身医术临床技能不是很厉害但是呢，原则上讲你最后结果产生是反常非典型的因果历程比如说额外的感染特别的并发症等等那这个时候你要怎么证明什么是反常的因果关系因果历程，什么是非典型的因果历程？靠的是什么？医学的专业，大家知道吗？所以到时候鉴定也好，或者是鉴定的时候，你要去申诉你自己的主张或者为你自己抗辩，去 defend 你自己的主张，这个行为你就要有足够的能力，大家知道吗？什么叫做反常非典型？然后什么叫不具可观可预见性？什么叫客观可预见性？这个都很重要，大家知道吗？所以呢，基本上这些东西呢，当然各位同学会说，将来如果有朝一日真的不幸碰到诉讼当然你是要站律师。可是呢，基本上律师原则上他有时候不是医学的专业，所以他判断事情的重点的时候有时候也还是依据作为当事人的你来决定。那如果说你本身就具有一定的法学的方法论跟素养的了解的话其实基本上在捍卫你自己的权益上面就会比较容易。那大家会说，为什么当医生要学那么多？那么我只能告诉大家，时代变了。这个是这样，就说这个不是我们谁能够用单一的力量去改变的事实。
所以这个就是这样。那么基本上来讲如果行为人制造这个不容许风险，就是遵守义务的，但是呢还是没有办法避免结果发生，因为第三个人的问题也无法因结果归责于行为人。第三人故意或重大过失，譬如说呢这个在医事的纠纷比如说病人没有遵照医嘱调养，或者是说呢这个过早下床活动结果不幸跌倒诸如此类，就是说这些都是可以注意到的。那么医师呢要证明的就是说我是有遵守义务。那什么是义务？我们今天讲医疗行为，对不对？医疗行为有没有 SOP？ 你如果各项医疗行为都有 SOP， 我 follow 那个 SOP， 我就叫做遵守义务，知道吗？因为 SOP 不是你定的尽管 SOP 不合理，可是你只要 follow 那个 SOP， 那么基本上你的规则就会小很多。这个简单的讲就是这个概念，这个看起来漏的，但是这概念就是这样所以呢，各位同学第一个就是说培养法学素养跟知识，因未来医疗常规跟法律之间的竞合关系。那么，因为医疗常规那个虽然在前面那一款已经被删掉了可是将来在施行细则也好，补充规定也好，其实这个观念还是始终会存在。所以呢这方面来讲，就是法律之间的关系我认为说这种东西大家不要期待说别人一定会比你来了解。自己要去了解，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务实的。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什么叫因果关系？所以说精进大家的医术临床技能绝对是重点，绝对是重点。也就是说你怎么样能够进到你应注意的部分，然后呢你怎么样能够就是说能够涵盖到一切的可能性。这个基本上就是跟你本人的这种素养跟技能其实是有直接的关系。而且呢，各位其实说白一点，在发生任何意外的时候基本上来讲，谁做的越多，谁该做的尽量都有做。这个是你责任高低的关键。换句话说，你越厉害，你越 cover 到越多就是说白一点，就是说一件事情就算失败了，谁越努力越负责越做到该做的事情，责任相对还是会轻一点。比如说像这个参加比赛，对不对？从来都没有来练习，那当然如果败了，你当然责任很大。如果我每次都有来练习，都很认真，在场上也认真比赛，那输了就输了，怎么办？像我昨天看到那个 NBA 那个老鹰被淘汰了，这淘汰就淘汰，怎么办？对不对？就输了但大家有没有认真在打？还是有认真在打？所以之后大家跟球队谈论那个名人薪资，他就看你有没有认真在打。如果说虽然我们4战都输被淘汰，可是我每战都得25分，那你的薪资会有影响吗？可能不会有影响。所以这个同样的概念，就是说因果关系其实是很重要的就是精进各种技能。然后第三个是不要把法律规定妖魔化。其实第一个就是说人民都有诉讼权，这个是这现在社会的基本原则。第二个就是说原则上来讲，你遭到病人不合理的待遇、不合理的对待诉讼其实有时候是最能保障的事情。你私下跟他和解的反而会让你自己心里不利的部分。真的要保障自己合法权益，在现代社会就是说要么就来告，看你合理。要有这种自信知道吗？也就是说现在社会不是怕诉讼，而是要有能够赢得诉讼的准备。跟平常因为你怕是没有用，你怕人家也会告你。不是说你怕诉讼，人家就不会用诉讼来对付你。相反的你越怕诉讼，人家越会用诉讼的方式来对付你。如果对方律师很厉害的话，所以呢，基本上现在社会原则上我看很多人都是觉得说，是不是要常常跑法院等等。实际上，法院在那边那么任何人要请你跑法院，这个你也没有办法说请他不要搞。所以重点就是说你自己要做好准备。现在要做好准备。那么做好准备，当然在平常的这种职业行为医疗常规上要尽可能 follow SOP 尽量做好这个各方面的沟通。一遵守 SOP， 第二做好各种沟通。因为有时候沟通是你在法律上免责的一个重要基础。你有讲的，你这个已经做好应有的提醒。然后第三个是沟通的态度。沟通的态度，因为纵使你真的不幸被判败诉被告的态度其实是审酌责任的一个很重要的标准。就这个，所以
这个不要把法律规定妖魔化，实际上各位就把法律规定妖魔化，也没有办法让你免于法律的规范。现在社会谁都受法律的规范，这个不是，除非就是说，大家就是这个离开这块土地那离开中华民国，离开台湾或者是这个，不然的话，其实你一定受这个法律的规范。而且社会上基本上医师只占人口比例的少数，大家知道吗？那病人呢，几乎占了人口的全部。这个真的就绝大多数病人都不是医师，可是每个医师到生命的最后都是会变成病人。所以基本上法院或者是这种采取相对偏向这个病人或家属，基本上在现在法律来讲常常是共识。特别是现在法院譬如说台北地方法院、士林地方法院、板桥地方法院民事联一审的法官女生的比例大概占了70%，大概占了70%。基本上这当然没有一定的数据，不过女生当法官大家会觉得会比较靠医师那边还是靠病人那边？我想大家自己判断。我想靠病人。这个但是法官有行政的问题，因为法官判决是不能申请驳回。你对法官判决不服，你只有一条路，就是申请再上诉。这个是现在这个法律的规定。那么还有就是说，医纠法其实也不见得会带来更多医疗诉讼，因为其实很快的就会把它打发了。就是说，在这个培养金额之后，如果你要再告你的那钱要吐回去。所以其实有时候这个如果他要再告的话，律师也会叫他评估。你吐回去跟你能拿到赔偿，这中间其实自然会形成一种均衡的关系。而且呢，基本上你要再告的话是要怎样？要付律师费，大家知道吗？要付律师费，要付裁判费。刑事虽然不需要付裁判费，可是很可能还是要付律师费。那基本上来讲，对病人或家属还是一个负担。所以呢，其实医纠法大概也不会带来更多的医疗诉讼，但是会带来对医疗行为更多需要注意的地方。更多的 SOP。对各位的专业恐怕有更高的要求。换句话说呢，这个就是说你的薪水没有增薪水可能会稍微减一点点，因为你要提列一些基金嘛。可是呢，对大家的专业的要求，大家所要接受的在职训练也好，将来各种的考核也好，会更多还是更少？一定是更多嘛。对不对？因为我们现在本院比如说本院对于医师的 SOP 比 A 院比 B 院更加详尽。譬如说我们对医师的各项教育更加详尽。那基本上我们的责任一旦有纠纷相对会怎么样？会比较小，大家知道吗？所以呢，大家要迎接的是将来这样子的未来那真正台湾的医疗问题，我认为还是在于健保逐渐出现破口的这个医疗的品质，不管劳动品质医疗行为的品质、用药的品质、卫材的品质下降的问题。我认为这个基本上从每年现在依旧算不会说病人没事就跑去告医师，没有这种事，大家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像有人讲的很恐怖，说什么天下如果说谁如果快要病逝了，就赶快推到医院，然后呢这个一旦不幸往生了就说这个医师有，然后就申请用这个调解。其实大家不用想的那么悲观因为医事审议委员会2/3的成员必须是医师。如果说你当一个医师当到医师都不同情你，或者是被别的医师为难，这个基本上可能性也不高了。基本上可能性也不是太高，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这些问题。担心的问题是对各位将来的专业的要求，我认为绝对是更高的。但这个当然这些要求合理或不合理是不是各位所能够时间、精神能够负担的范畴，我觉得那是另外一回事。所以我个人有一个想法，就是说其实各位现在我知道说大3、大4的那个整天都哀叫的这个就是很正常，这一定是这样的。我认为说但是这样大家到医院之后会觉得说，还是在学校的时候还是比较好。所以我认为说在医学教育里面应该趁大家在相对医学教育的过程当中这个法律跟相关的时间应该要增加，因为你现在还比较有时间念。假如你到医院去之后你再念，那很吃力，就很累，大家知道吗？我认为这方面应该是现在医学教育应该要去考虑和去调整的部分。所以呢，最后就是要培养医鉴定的能力。将来鉴定
很可能会变成一个专门的学科。在医学教育里面，或者是在台湾这方面，以前都是相当的旁支不是太被重视。未来这一块可能会被高度的要求。所以这方面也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好，时间也差不多，刚好1点钟，我们就先报到这里，谢谢。